好，兄弟们，今天又来赶海了。今天去的地方是肥姐山庄。去年我在前面这里挖的好多那种猪肚螺，又大又肥，看一下今年还有没有啊？看到没？前面已经有人爬螺了，现在我也加入，看一下我能爬到什么。就在这里挖吧，看一下。哇哦！哎，一来就有一个了，壳来的，居然是个壳来的。哎，有几个？3个，一下子挖到3个了。这个不叫猪肚螺，这个叫什么螺我也不认识。这边的螺有点少啊，看我挖了那么久，就挖了这么一点点。我感觉瓦塞湾那边还多一点，这边有点少。猪肚螺一个，这个挺大的。啊，这个大，这是今天挖的，就这么一点点，也够我一餐了。挖了2个小时才这么一点点，这边的螺太少了，我感觉瓦塞湾那边还多一点。装一点清水回去养螺。现在把这些螺洗干净，就是这样带回去养的，养到今晚上就可以了。好了，现在回去了。来这边挖了2个小时，就那么一点点螺，这边的螺有点少啊，还是先回去吧，不挖了，这挖螺太累了。这些螺拿回来用海水养几个小时，大概4个小时左右吧。现在冰箱里面没什么菜，去钓2条鱼回来煮吧。我现在来到闽捷黄金海岸这边，来这里钓鱼，看下能不能搞点菜回去。先把我这个大竿搞起来，现在挂这种海虫，看一下有没有沙尖钓。抛出希望的第一竿，希望的第一竿被干完了，鱼没有钓到，再来抛一竿吧。诶，中鱼了！哦，哦，有2条，啊，不错，不错不错，哎呦，不错不错，可以。第2竿收获2条，入香。哦，这啥鱼啊？小3毛，啥破玩意？怎么会钓到这个家伙？哎，怕了怕了怕了，被它扎呀，不得了哦！这个鱼还是丢了，不要了。哦，2条，哦，2条，啊，今晚上的鱼汤有了。我喜欢的鱼就是这种鱼煮汤好吃啊。晚上的炸鱼汤有着落了，可以。漂亮。今天也不算打龟了吧？1个小时不到，就钓了这么多鱼，我感觉可以了，够我煮鱼汤了。现在收竿回去了。拿了几条虫子过来，已经钓完了。本来是想玩玩的，没想到还是真有鱼钓的。这些螺我已经泡了5个小时了，现在把它炒了吧，做一个姜葱炒螺，姜葱炒夸甲。这些螺泡的差不多了，可以煮了。这些螺一开口就可以捞出来，不用太久，太老的话就没有肉了。就是这样子，它一开口就可以。看，没有沙的，一点沙都没有，现在可以炒了。来喽，开水来喽！煮鱼汤，这个盐一定要放多一点，要够味，放上灵魂 ，OK。味的鱼汤呢，就这样子。最后放上灵魂 ，OK。漂亮。简简单单的一菜一汤，
都是自己捡的，不用买，不用买。